重新盖。我特意到山口来看你，你给我唱首歌吧。我经常在你直播间里看你，你唱得很好。真的呀，你夸奖我了，你夸奖我了。哦，好，谢谢你，给我唱一首吧。唱什么歌呀？真心的爱一个人没几个。可以，不过今天都天快天黑了，我唱唱一个吧。我已经我跑老大远的过来看你，特地过来看你的呀。好，行吧，行吧，那我就给你唱一首哈。谢谢啊。啊，不客气，不客气。不管别人怎么说，请你走好自己的路，别去理会那些不相干的人。你不知道我经历了什么，就不要随意评价我，别去理会那些莫名的数落。